你们总部安陆地统统抓起来。啊，爹。太君，我们不是土八路，我们是良民呐、啊！你们和土八路接头，说土八路在哪儿？不说死了死了的接头。哎，我们是回家的路上，路过这儿啊。太君，太君，哎呦，哎。花姑娘，土八路的。大哥，这是我的女儿，这不是土八路啊。八哥，哎呦，爹，花姑娘带走。哎，老头子死了死了的。她是我的女儿，她不是土八路啊。大哥，走，走，走。大哥，走，快走，快走。大哥，走，大哥，那是我的女儿啊。大哥，走，大哥。没事。咱家的驴呢？是我眼瞎，要不是刚才那一事，我还认不出你就是顾娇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告诉你，不要去打擂。我对打擂没兴趣。可你知道那天屠夫渊一定会在擂台上。那是我的事情。可能是个陷阱啊。那又怎么样？顾娇，杀屠夫渊现在还不是时候。让开。顾娇，顾娇，我是不会让你一个人去的，就算死我们也要死在一起。